5-5創造歷史，入球 show 可費常永休啊！收山前最後一戰，賣精品熱鬧，費常都好早到場，作客西布朗同廣大 fans 舉牌支持。費常出場嗰陣氣勢十足，團隊歡迎，接受全場掌聲歡呼。球迷又爭取最後機會俾費常簽名留念。紅魔等瘋狂打氣之下，開局非常好啊！6分鐘，香川真司先開紀錄；9分鐘，憑中拿斯奧神嘅烏龍波擴大到2-0。30分鐘，亞歷山大不拿為紅魔射成3-0。現半場前，西布朗嘅占士摩利神破蛋，換邊後嘅5分鐘，後備入替嘅盧卡古追成2-3，但紅魔之後再發力，雲佩斯3分鐘之後拉開到4-2。少到63分鐘，為紅魔射成5-2，以為勝券在握，但西布朗竟然又再入3球，最終以和為貴，開5-5和其他嘅波膽。費常亦喺呢次英超最大嘅和波紀錄之下，結束執教生涯。